家好，我是乐乐，今天给大家讲一部科幻喜剧电影《缩小人生》。未来世界由于人口过多导致地球资源短缺，科学家认为如果不采取措施，资源会被用光，人类也会灭绝。于是他们研究出一项将人缩小到12厘米的科技，利用这项科技，人类各个器官可以等比例缩小，并且经过几年的实验证明这项科技完全没有副作用。被缩小的人可以住在小型社区，同样可以结婚生子。最主要的是，变小的人产生的垃圾极少，这样会减少对地球资源的破坏。这项科技公布后，在各个国家引起了轩然大波。男主也不禁感叹，太神奇了。不知不觉十年过去了，越来越多的人进行了缩小手术，入住了各地的小型社区。而男主也到了中年，娶了妻子，只是经济不景气，作为中产阶级压力很大。直到这天，男主在餐厅遇到了老朋友，朋友也变小了，还告诉男主缩小有很多好处。首先就是可以缓解经济压力，因为变小的人所用的所吃的东西都会变少，自然不用花费很多。只要在现实中不穷，变小后就能成为富翁。而且现在飞机和汽车上都有小型座位，去任何地方都很方便。于是男主和妻子也去咨询了缩小手术。小型社区里面的房子车子都是等比例缩小的，变小的人在这里生活和现实中差不多，最大的变化就是可以变富豪。男主和妻子现在的身家在现实中还要还贷款，但在小型社区完全可以不工作享受一辈子。之后男主和妻子变卖了自己的房产，告别朋友，准备手术。手术的方式也很奇特，要将人体的所有毛发全部刮掉，然后从局部位置灌药，之后将人们送到一个大烤箱中等待一段时间，人们就变成铲子大小了。护士们再将这些人装盘送到小型社区，这里有小型护士照料。大概经历了几个小时的变身，男主成功变小，可意外发生了，男主的妻子反悔了。妻子觉得无法离开自己的家人和朋友，放弃了缩小手术。男主很崩溃，自己一个人被送到大豪宅。可还没住多久，男主和妻子签订了离婚协议，自己的资金也大打折扣，豪宅换成了公寓，而且还找了一份工作维持生活。除了变小，男主现在的生活和在外界没什么变化，并且男主还发现小型社区并不像想象中那么美好。广告称这里是无犯罪区域，但事实上并不是，有人会向小型社区贩卖毒品和奢侈品，因为那些一夜暴富的人也很想尝试他们在外界尝试不到的东西。富人的生活就是终日的纸醉金迷，无所事事。不仅如此，这里也有贫民区。男主在邻居家认识了越南妹，她就是贫民中的一员。尽管越南妹生性古怪，但是对周边的人很好。男主也被她的真性情吸引，一直帮她。发现他们贫民大多是因为种族歧视或非法偷渡被迫变小。他们为了维持生活，每天要坐很久的公交到富人区打扫卫生。如果有人生病，根本得不到救治，因为来这里的医生并不是想治病救人，而是享受。变小这件事似乎没有解决任何问题，现实中存在的医疗问题、贫富差距等等依旧存在。不过影片后半部分，导演想表达的社会问题太多，导致影片过长，显得没有重点。乐乐就直接讲结局吧。机缘巧合，男主和越南妹见到了缩小科技的创始人。创始人研究出这项科技，源于他在担心一个问题，那就是世界末日。但是近日他发现世界末日终将来临，他也建造了一个地下世界，变小的人可以在这个地下世界生活上千年。尽管没有阳光，但是利用热能，地下世界也可以完全自给自足，供人生存。现在他们要进入地下世界了，一些志愿者也决定和创始人一起去，承担人类繁衍的重任。等世界末日过去后，地表环境稳定后再出来，大约8000年时间。男主听后也想为人类做些贡献，觉得这一切都是天意，自己变小，妻子离开，或许是因为自己承担着拯救人类的使命，也决定去地下世界。可经历了这么多，男主和越南妹已经相爱了，尽管他们的感情线开始得莫名其妙。男主试图说服越南妹跟自己一起去，越南妹却觉得最需要帮助的是身边的人，于是男主一个人跟着他们走进了地下世界。但最后一刻他后悔了，选择了回去。
男主也终于意识到最重要的是身边的人，是周围可以感受到的事物。总体来说，这部影片设定很吸引人，只是表达的社会问题过多，显得影片有些散乱。开始洛洛以为这是一部科幻片，看到一半觉得是部喜剧片，之后变成了伦理片，最后又变成了灾难片。当看到结局时，洛洛才明白影片要表达的意思。就像男主妈妈在影片中说的，他们能解决世界末日，却解决不了我的肩颈痛。影片结尾，科学家都研究出了世界末日的避难所，但现实中存在的问题依旧存在，贫富差距、医疗问题、种族歧视等等。难道我们现实中所看到的、所感受到的这些不重要吗？我想这才是导演留给我们的思考。好啦，今天就讲到这里，喜欢记得关注，获取第一时间更新哦。